本课程设计主要以 Google 地球、Google 街景和 AI 绘图生成器的数位科技工具，进行地层下陷和冰川地形的地球科学概念虚拟实境探索。本课程内容主要分为两个部分：一、地层下陷虚拟实境探索，先让学生理解地层下陷概念，了解地层下陷的原因与影响，以及因应地层下陷当地居民的应变措施，再利用监测网站查询发生地层下陷地点，使用 Google 街景进入地点探索地层下陷的发生情形。完成地层下陷虚拟实境探索之后，利用 iPad 平板进行人像拍照，再利用平板内建去背功能进行人像去背，将去背人像照片和 Google 街景地层下陷照片，在平板 Kino 的程式里进行合成，完成学生的地层下陷虚拟实境考察照片。二、冰川地形虚拟实境探索与 AI 绘制冰川地形。先让学生了解冰川形成的机制与出现的地区，并认识冰川地形的特色，利用 Google 地球进行卫星影像虚拟实境考察，观察世界各地的冰川 3D 立体地形，并且截图画面进行记录，最后利用 AI 绘图网站 MyEdit 进行冰川地形绘制。雨水渗透到岩层颗粒的缝隙，就形成地下水。超抽地下水使岩层中的孔隙失去水分，使岩层受重力压缩，造成地层下陷。地层下陷在台湾部分沿海地区会出现，当地居民会将房子地基加高，以减少地层下陷的影响。利用水利署网站地层下陷监测资讯整合服务系统，查询全台各地有地层下陷的地点，以规划要进行虚拟实境探索的地区。学生利用 Google 街景找到地层下陷的房子。可以发现画面中的房子比旁边的房子高度还低。将找到的地层下陷房子画面进行截图存档。也寻找当地居民为减少地层下陷影响，将房子地基加高的街景画面。学生使用 iPad 平板进行个人或团体的拍照，再使用 iPad 内建人像去背功能进行去背，长按照片中的人像即可完成去背。将去背后的人像相片在 iPad 平板的 Kino 进行合成。一、在 Kino 加入 Google 街景截图照片。二、在 Kino 加入去背人像照片。三、调整去背人像照片成适当大小和适当位置。四、将合成画面输出成地层下陷虚拟实境考察记录照片。将合成的照片上传作业回传云端空间。地科课老师说要带我们进行地层下陷的实验考察，我们那时候全班超级兴奋，以为可以去到户外进行实际的考察，哪知道老师他是用平板和 Google 街景的功能带我们进行虚拟的实际考察。我们那时候觉得很惊讶，想说平板它可以就是做这种考察吗？但是我们觉得很酷，就是我们可以不用在外面晒着炎热的太阳，在教室吹着冷气，就可以进行，就是可以到现场的感觉，然后在这种现场感觉来看到这种地层下陷的情况。那时候房子他们下陷的都非常严重，而且透过这个活动，我们可以学到如何影像合成，还有去背，自己的资讯能力也跟着提升了哎。在高纬度或高山地区，积雪终年不融就累积形成冰川。当冰川移动时，会对周遭岩石表面进行削磨和刻蚀。侵蚀出来的谷地会是谷底平坦的鱼形谷，
和河川向下侵蚀出来狭窄的 V 型谷地不同，冰川底部的岩石会对山谷磨蚀出平行刮痕，所以 E 型谷地和平行刮痕是冰川地形的特色。画面中的地区是冰川出现的代表性地点，我们可以使用 Google 地球探索各个冰川出现的地点。 Google 地球的 3D 功能可以让我们观察冰川的立体地形。学生借由平板使用 Google 地球探索冰川立体地形。 Google 地球的卫星影像让学生可自由切换角度观看，仿佛开着直升机鸟瞰整个冰川的山谷。当把画面更加拉近观看时，画面里面可以看到明显的冰川玉形谷以及冰川的岩石碎片磨蚀出的平行刮痕。将画面中的冰川立体地形进行截图，再将记录到的冰川画面上传到作业角胶云端空间。登入 AI 绘图网站 MyEdit， 开启 AI 绘图生成器的功能。只要简单输入叙述文字，即可快速透过 AI 生成图片。如果 AI 生成图片的画面和想象中的有落差，就要不断的修正输入的文字内容，直到 AI 绘图生成器画出你想要的画面。学生在平板上操作 AI 绘图生成器，输入课程所学习到的冰川特征文字，让 AI 绘图生成器根据输入的文字画出图像。当 AI 生成图片画面不如预期，则修正输入文字内容。底下记录学生逐步修正输入文字内容。输入文字：请绘制冰川地形。画面仅出现冰块和融化的雪水，无法看到完整冰川立体地形。修正新增文字内容。山谷形状是 U 字形。画面仅有看到稍微凹入的 U 型谷地，但是山谷底部不够平坦，并非标准的 U 型谷。修正新增文字内容。两侧则是有高耸山脉，中间谷地平坦的山谷。画面有出现底部平坦的鱼形山谷，但是希望能够让冰川山谷的平行刮痕更明显。修正新增文字内容。谷地还有平行的刮蚀痕迹，谷地只剩一些冰雪。成功绘制冰川地形，包含出现明显的 U 型谷和平行刮痕。将 AI 绘制的冰川地球图片传回作业角胶云端空间。地球的功能好酷，我们就像开着一台直升机俯瞰地表的地形，然后我们就真的看到冰川的真实地形了，就跟课本上介绍的一模一样。 AI 画图的功能真的太神奇了，我们只需要输入文字，电脑就能帮我们画出图像。输入文字内容的时候，我们必须要不停的去修正，才能让 AI 绘图画出我们想要的画面。而在透过跟 AI 对话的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能更精确的了解冰川地形的特征。